走。现在这个伊朗的战争、荷姆兹海峡的这个风暴，已经把整个亚洲股市打泡了。我们看到台湾现在已经承受很多压力，可见它韩国才是真正的惨。韩国股市真的跌到了快腰斩再腰斩，然后更可怕是什么？他现在我看到一个消息说，他们的这个所谓的宽频记忆体不是没有市场，不是说没有订单，他说是因为油太贵了。你现在我的成本大增，我油太贵，我又运不出去。更可怕的是，我所有的民生消费全部都大涨。没有想到这个事情对韩国是伤筋动骨。没错，事实上这一次的这个中东战争来说哈，当然亚洲国家目前都绷紧神经，像台湾、日本、韩国都是这样。但你可以看到说，韩国这一波的股市跌幅呢，相对是比较大一点点。那为什么相对会比较大？当然他们涨幅也过去也比较大，但还有另外一个原因，是因为他们这一次呢受到了2个压力的影响。第一个压力就是说，他们过去呢比较长时间的依赖中东的这个油源。我们如果以石油来说的话，韩国大概依赖中东是70%。台湾是60%，所以台湾依赖比较低。另外一个是什么？这个氢气来说啊，氦气主要原因是因为用在这个半导体的这个建设里面。那氦气来说的话，韩国几乎都压在卡达。那台湾呢，我们台积电呢有在美国啦，有在卡达，有在澳洲了，所以压这个比较小。那韩国现在有多惨嘞？因为第一个现在抢不到氦气，抢不到石油的时候，你知道你要先要跟别人抢。跟别人抢的时候，那美国现在的氦气说，不好意思，我们涨了3倍，涨了2倍，那怎么办？你也只能够抢，那所以他们必须要抢。那台积电是已经有约，所以我们有长约，不用这个成本负担增加，但是你就要这样子。石油也是一样，他现在去跟别人要石油的时候，石油价格也比较高，所以整体来讲的话，它的石油成本的这个暴增了非常多。那因为石油价格比较高的时候，就如同你刚才讲的，我不是可以生产出 HBM 啊、低润很多东西，为什么运不出去？因为现在的这个所谓价格上涨之后，燃油的这个价格上升，燃油费用上升的时候，这个 HBM 他们是坐飞机啊，坐飞机的话成本就变得比较贵。对，那有些飞机来说，他们就不飞啊，因为我这个不付成本啊。燃油来说的话，我这个燃油涨了20-30%。所以说我第一个我的成本不断的增加，而且我就算是做好了以后，我也可能运不出去。对，所以我宁可就是说好了，那就这个没有空运对象，那怎么办？那就只好在韩国里面，所以这个造成他们这个成本的压力。那其实不止这样，我们再给大家看下一张韩国的压力来说的话，包括说你看他们因为这个目前为止的通膨大幅的上涨，那为什么通膨会大幅上涨？因为很简单一个原因，因为韩元贬值。其实这一波里面来说，韩元贬值贬的比台湾还要多，所以贬的比较多是什么意思呢？我贬值贬的比较多，钱变得比较便宜，就变成我买的物价变得比较贵，所以这通膨进来的话，压力就会比较大。输入性通膨比较大。所以你看他们现在，我们台湾呢，前一阵我们不是在讲这个塑胶袋，他们现在也有塑胶袋之乱。他们现在大家，因为他们现在又要说你要用这个所谓塑胶袋来丢垃圾，所以塑胶袋之乱也崛起了。另外一个，他们连这个所谓洗衣用剂也开始上升。也暴涨，另外甚至连他们韩国人每天不是都要喝咖啡吗？对，连他们咖啡都上涨，因为包装材料这些都是塑胶原料。塑胶原料来说话，你看一次性的这个饮料杯的厂商，在4个月涨了2次。所以本来一杯咖啡30块，对，现在要变成40块。是，所以你说因为这个原物料涨价的这个关系，所以你看韩国呢，目前为止压力真的非常大。所以你看，因为他这样子，这个川普这次的这个美伊战争，所以让韩国股汇市跟经济都面临到相当大的这个压力。也就是它的整个产业的上下游，也就是我最高端的我的 HBM， 刚刚讲到我的三星、海力士，在我整个这个韩国股市市值非常大比例的，是我也垮了，我的成本增加，而且我的油价高，我不也不可能出去。对，另外就是我连一般老百姓的民生消费都受到影响。对，所以这一波韩国受伤是非常惨重。那当然不是只有韩国，连日本也是一样。我们到日本最近来说，你看他们也是啊，他们原本不是有在这个南鸟岛要这个做稀土开发吗？就没想到他们就说，因为油价高涨，我们一次到那个地方还太远了，我们就不去了，我们就现在先暂停开发。说连这个调查稀土的海洋调查团都不去，都没有油了。对，那好，那你现在去冰库来说很有主要，因为为什么？我们造不到燃料，没办法把这个热水再加温，温泉再加温，所以他们目前为止很多温泉旅馆，现在你去，他搞不好也不让你泡温泉，那甚至连这个很多药啦，很多这个包装材料，甚至很多医疗耗材都价格上升。所以现在我们台湾还没有感受到，但是我觉得这个传导效应，大概再过1-2个月来说，我们可能要面临到，我们也会感受到，我们也会面临到很多物价都会上涨的可能性。好，所以子旭。刚刚没有想到，台湾已经慢慢感受到说，你现在感觉有通膨的压力，你现在的塑料袋变得非常的贵，然后你现在的股价刚刚讲这样起起跌跌，川普只要一讲话，天下就大乱。可是我没有想到韩国有这么严重，日本有这么严重。如果韩国这么严重，日本这么严重，那接下来会是台湾吗？我认为多少一定会反应啦。这个部分呢，我们最直观的直接看
这个油价。这个是中油哈，它每天会有一个更新统计的报表，我们就以在这个中油，然后韩国、日本都有的价格，我们就看这个92好了哈。以我们的92目前价格是每公升32.4嘛，那如果呢是在韩国是多少？39，日本是41。我们可以想象，我们92如果1公升是40几块，会有什么感受？吓死人，吓死人嘛！啊，如果换成95，那每公升快50块，作何感想？像韩国现在95每公升要47块56，对，所以这样的一个价格，它韩国的95已经40几块了，对，这是中油官方的给出来的数字，而且重点是，当我们要比较每一个国家的一个 GDP 嘛，我国跟这个日本、韩国其实 GDP 是差不多了，所以以这样的一个价格来讲，明显的就是比台湾还要来得高。那为什么呢？其实很简单的，我们都知道，我们进来的天然气或油都有中油跟台电补助，对，但是韩国没有。再者，货币的贬值也会造成输入性的通膨。所以我是认为说，韩国跟日本受到的影响会比较大，对，但是在我国多少也会受到影响，所以我都常讲说，川普这个烂摊子哦，他现在就讲说嘛，反正我到时候达到我一定的目的，我就跑了。他没有讲拍拍屁股走人呐，他就说他就要结束。但问题是，这个结束，海峡会开放吗？如果海峡没有完全开放，油价就回不来。对。再者，如果中东的油价回不来，难道美国的轻原油会自己跌下来吗？不会，不会嘛，这是联动的嘛。所以这个仗如果最后真的拍拍屁股走人，我只能说全球遭殃。而且这个通膨不会只是短暂的几个月，不会是短暂，不会是短暂。川普有讲说，我就再打2-3个礼拜，他可能就要收兵了。可是这个现在不是川普收不收兵的问题，是这个能源能不能解决的问题。几个问题嘛，第一个原本被炸掉的油田，可以立刻有办法生产吗？没有办法。原本被炸掉的油库，可以立刻拿来存吗？没有办法。港口有问题，还有，好啦，你说这个海峡可以过。问题是大家也都知道，现在保险业者不去支付通过这个海峡受损的理赔哦。那海峡到什么样的一个状态，保险业会愿意接受？这只有一个点。另外一个点，原本在这些邮轮或货轮上面工作的员工，还愿意说，不好意思，我们接下来船班要继续跑那个海峡，有多少人愿意回去？不敢跑了。没错，所以这些因素它其实都会造成油价短时间内没有办法回到7字头的美金。那如果维持在这个8字头，前阵子平均是多少？60几。那如果维持在8字头，那接下来的通膨它是一个 Y-O-Y 的一个角度嘛？可是川普不是讲吗？我这个战争结束以后，油价就会下来。油价下来之后，我希望这个1加仑只要2块钱。1加仑如果是2块钱的话，大概的油价一桶就是好像是50块左右而已啊。我是不知道他的逻辑是这样，他可能觉得这个战争结束，中东的油是中东的油的事情，美国的油是美国油的事情。问题这个报价它是联动的嘛？我觉得他没有意识到这个问题，所以我是认为接下来美国第2季跟第3季如果通膨都垫上去，对于第4季他们的期中选举会非常痛苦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内容，欢迎你抖内相挺，用一杯咖啡、一杯好茶的心意，支持团队制作更好的精彩内容。而你的超级留言，我都会认真看的。57台每晚9点，宝洁点兵点出全球战略新布局。